大家好，我是陈亮如医师。在儿童牙科的门诊中，我们常常会用肌肉功能矫正装置来处理孩童的咬合不正。但是我们发现有一些比例的小孩会有口呼吸的症状，那这样就会使他们佩戴的状况不是很理想。那口呼吸其实不只影响颜面的生长发育，它还会对生活或是学习造成影响。那有一些家长其实并不知道，这其实是跟儿童过敏有关系。所以我们今天很高兴能请到儿童过敏科的傅令贤主任来帮我们做说明。谢谢亮如给我这个机会。那傅主任想请问您，就是在一般您看儿童过敏的门诊里，孩童口呼吸的比例高吗？是非常的高。我们曾经对150位鼻过敏的儿童做过口呼吸方面的调查。我们所谓口呼吸的症状，包括鼻塞、张口呼吸、打鼾，以及在呼吸的时候有很大的声音。我们的调查结果显示，只有11.3% 的鼻过敏儿童，他们完全没有这些口呼吸的症状。而合并以上大于2种以上症状的比例竟然高达63%，所以是非常的常见。那么打呼的比例呢？我们的调查结果是有64%之高。所以像这种鼻过敏的儿童，他口呼吸的症状可以高达88%呢。是的。那也有将近64% 的小孩也有打呼的症状。对。因为最近空污是一个很热门的话题，那您会觉得在门诊这种鼻呼过敏的孩童，他有增加的趋势吗？根据我们最近几年的调查，中部的学龄儿童的鼻过敏比例高达34%，而20年前调查的结果来比较的话，这足足增加了3倍之多，所以是非常显著的增加。这样子的过敏应该怎么样来做处理呢？因为过敏它是一个没有单独一项诊疗指标来界定的问题，所以病人初次到我们门诊的时候，我们会请研究医师对病人的整体状况做一个详细的问诊。此外的话，我们会搭配一些检查，包括实验室以及在我们门诊及时所做的肺功能以及一氧化碳吐气的检查。所以配合用药之外，我们还需要在门诊给病人有这个非常反复长期的卫教，包括过敏源、环境以及药物使用的方法，要让他们自己做，我们看，然后以致我们可以确认他们可以有自我监控以及治疗的能力。我们蛮高兴，我们大于1半以上的过敏病人，他们都只要2-3个月回诊一次，算是相当的方便。非常谢谢傅主任很精辟的说明。所以儿童的过敏经过正确的诊断跟治疗之后，其他的口呼吸或是打呼的情形都会改善。那么这样子，我们在肌肉功能矫正装置的佩戴也会更好哦。那这样子对我们小孩的生长生活，还有他的学习的品质，其实都会有提升的。非常谢谢傅主任，也谢谢大家，谢谢。